包装夹起冷冻梅花肉片，天气冷飕飕，不少人会买冷冻肉片回家煮火锅，但现在却传出有含瘦肉精肉品流入市面。台中卫生局稽查人员前往国防部福利站，勒令业者将冷冻柜内的台糖梅花肉片全数下架，因为这批肉品被验出含有不得检出的瘦肉精西布特罗，检出值为0.002 ppm， 明显不合格。目前已初步掌握该产品销售于全联以及国防部的台中福利站，已通知该批肉品应全数下架。该产品违反食安法规定，可依法裁处60,000元以上2亿元以下的罚锾。目前也在台中、高雄的超市发现这批肉品，卫生局已经要求全数下架，就怕民众吃下肚会对身体造成危害。猪肉里面的西布特罗的残留量很高的话，就担心民众吃到的话会心跳过快、血管扩张，还有肌肉会颤抖。长久化也会增加一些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医师指出，长期食用含瘦肉精肉品恐增加心血管疾病风险，但为什么肉片会出现国内禁用的瘦肉精，台糖紧急做出回应。安公司它绝不会采购或使用法令禁止之瘦肉精或药品，我们所采购之饲料添加物都会要求厂商逐批送检并提供检验报告，我们会不定期的抽验以确保肉品的安全无虞。台糖强调绝对没有使用瘦肉精，推测可能是在屠宰场遭到感染，目前已经请卫生单位复检，从猪场、饲料场到分切场兵分三路持续追查。民生文，听不到。